静的角落，避开所有眼光的探索，寂寞是我唯一的借口。经过多年刻意的漂泊，面对无数陌生的面孔，像个归宿找不到理由。为什么经过多年以后，所有的过与错无法解脱？为什么经过多年以后，这时的孤独如此冷漠？自己孤独，只是心。